谁先告诉我今夜你想要梦什么梦里外的我是否都让你无从选择我就这一颗心整夜都闭不了眼睛为何你明明动了情 听海哭的声音叹息着谁又被伤了心却还不清醒一定不是我至少我很冷静可是泪水就连泪水也都不想起 海哭的声音这片海未免也太多情被寄到天明写封信给我就当最后约定说你在离开我的时候是怎样的心情